好歌好人。我们现在呢还有这个好的赞助商，咱们有这个美国的绿色食品亚特兰大本地的本土的 local business 啊，绿色食品公司的老总叫詹耀先生，给我们讲两句哈，咱们自己的人啊，亚特兰大本地的企业家，支持一下啊。谢谢啊，大家吃饭了，我尽快说几句哈。就是说大家来这里都是爱钓鱼的，就是说你们钓了很多美味的这个鱼，但是如果吃的做得不好的话，这鱼就太可惜了。所以我今天带来了三箱这个湖南地道的湖南的剁辣椒酱啊，就是送给女士们，然后呢就是拿回去品尝，免费的啊。为什么我说明哈，就是说只送女士不送男士哈。这第一呢，就是一般做饭的都是女的，对吧？男的我像我这样就只能吃，就是送我都浪费了。第二点呢，就是说这个我们现在生产不过来了，现在库存太少了啊，就是这样。然后呢，我们这个产品的特色哈，我们地道的湖南的配方，但是所有的原材料在美国采购，生产是在美国生产的。然后呢，facility 和大家所有东西都是美国 USDA 这个 inspected approved， 是那种全自然没有任何化学品的。所以举个例子，大家爱吃老四川，老四川现在已经用我们的辣椒酱，就是它已经不用红翻天了。然后呢，我们现在给27家超市在供货，然后呢，在亚特兰大只有2家，大中华和这个香港超市，在那个因为我们的产品没有任何化学品哈，所以必须放到冷藏柜里面，所以就在那个韩国泡菜的旁边。然后呢，从3月中旬开始呢，会给 Whole Food 供货，所以从3月中旬开始呢，我们会在亚特兰大有7家，所以我们也是在美国，也是在 Whole Food 里是唯一打进 Whole Food 的第一个中国厂商，也是在 Whole Food 里面亚洲厂商里只有一个，就是韩国泡菜，我们是第2家，所以呢希望大家支持，好，谢谢。有的朋友说呢，能够进 Whole Food 的就是不得了的这个一个 standard， 对吧？然后呢，当然了，他这个不是重男，他是重女轻男，所以女士呢，每个人可以去拿一份奖品，凡是是女士，你们尽管去拿，拿完以后回家不用去 Whole Food 的拿， Whole Food 的价钱吓死人的，对吧？现在咱们回到国内，人家都说这个好在咱们中国是，他有个朋友问我说，你们在美国干嘛呀？我们这边是好吃好喝好热闹，你们那边是好山好水好寂寞。我说哥哥你错了，你们那边啊叫那山那水那个污染，我们这边是这山这水呀、这个养人。所以说呢，希望大家利用美国得天独厚的这个自然资源啊，好好的去钓鱼，要2015年呢钓好鱼，钓大鱼，好吧？破纪录，还要海钓，是吧？再给大家讲讲你们2015年有些什么活动吧。现在新开吃，大家饿死了，新开完我们有钓鱼讲课，好不好？啊，开吃。开吃。睡着一把。